酒吧，偶遇何超瓊，可以見到他唱出歌曲《偏偏喜歡你》，亦有人重提他當年同陳百強的一段情，而今年亦都是陳百強逝世30周年。當年只有19歲的何超瓊加入娛樂圈，同陳百強經常出雙入對，是圈中的金童玉女。他曾經公開表示 ，Danny 是他很重要的人，可惜他哋始終身份懸殊。在1991年。何超瓊同許晉亨舉行世紀婚禮之後，傳出陳百強的死訊，令他大受打擊，在喪禮上哭成淚人，亦有為陳百強扶靈，他們最終遺憾收場。而2006年何超瓊都同許晉亨正式離婚。你一點都不記起，情意失去，恩愛都失去，我卻為何偏偏喜歡。